吴兴义，假面骑士凯武，好了好了，不要再拿了。再见，再见。哎。下次要那个。下次还敢再拿来吗？我刚才就是那个凤梨最强的，还有这个。对啊，我们还有啊。假面骑士，你们都知道超级英雄特区耶。啊。我看脑好动一点。外套穿起来，你看。嗯。外套穿起来，你看。哎。跟你一样高，我长高了，我要长这样子高。你要喝一下茶茶吗？呜呜呜呜呜呜！因为你的玩具你要玩，你可以勇敢的跟他说啊，哦，你不用让出来的，你想要分享你再分享就好了。你换衣服了？你不要穿表了。